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林有田博士。今天非常高兴来到 Miss 咖啡做一个录影节目。来到我旁边的是网络行销达人林伟。大家好。来自高雄的中小企业主黄国华。你好，谢谢。今天我们谈一个目前2016年非常流行的主题，叫做众筹。对。你有没有听过众筹？有。什么是众筹？众筹其实就是台湾比较多人在讲，叫做群众募资，就是说，群众募资。你今天有一个好的 idea， 或者是你想要做一个好的一个 product 或者一个 service， 可是你有了这个创意，有了这个想法，但是没有钱。没钱，对，没钱伤脑筋，就麻烦了。像以前传统可能没有钱的话，你可能要找投资人，对你可能要找一些投资者，或者是找一些创投，然后去投资你的公司，投资你的 idea， 让你去成立一间公司，去做出这个产品。但是以现在的电子商务时代来讲的话，是不需要像以前传统，你一定要找一个人或者找一些有钱的人去投资。透过群众募资的方式，你今天如果要募集100万，以前可能你要找一个人给你100万，或者是2个人分别给你50万。可是你现在透过群众募资，只要100个人，每个人给你1万，你是不是就有100万？而且也分散了风险，因为对那每个人来说，他原本他要投资100万给你，他现在只要投1万，他就可以变成什么？变成你的这个 idea 的股东。好东西。我想问一下。众筹现在这么流行，肯定是过去传统的中小企业主在筹资的时候可能遇到一些状况。我可不可以请教黄执行长在您创业的时候，你筹措资金的方法是什么？所以我们中小企业刚开始创业的时候，怎么样筹措我们资金？好，谢谢林博士，黄博士。一般现在传统的方式就是就是我目前的状况是一个大金主，然后每个人可能就是先牛章资的方面的话，我们就是投资1000万，然后大金主的500万，然后其他就是3-4个小股东100-200万这样组成的。所以大概5-6个就可以搞定了。对，搞定的就是这样。对，但风险挺大的嘞。风险就是要有一个大金主要给我撑开，然后让时间继续一直在goal在前进。我请教，当年你们筹措的资金好像听起来很简单，要不然你没办法成立公司，对不对？对，没错。就是大部分都是认识的，都认识的一群人这样。是亲戚还是一些朋友这样。请问一下，在这个过程当中有什么困扰没有？困扰的话，就是那个人提案的人本身要是研发的，就是一个技术专长的，然后来让这些有钱人，对不对？然后愿意来投资，去说服他们把钱拿出来，对不对？对，没错，是这样。是传统方式就这样。我请教一下，我很现实问题。现在今天牛章资是不是跟过去比有点不一样？对，现在大部分都是产学合作。产学合作就是不像以前我们自己用个人培养自己的，但现在就是跟学校，就是一些教授，然后来配合来投资培养师，然后来种植像我的布袋栽培的牛章资这样。对，请问一下，你现在也需要资金的时候还是用传统方法吗？你有没有听过刚刚林伟说的叫众筹？有没有听过？我第一次听过嘞。众筹，你再说一遍。可能那个来自高雄的黄局长也想跟你学习一下。对，基本上像我刚刚提到众筹的概念，就是以前像局长刚刚提到的，就是可能要找大金主在背后，他可能一个人就要投资可能是几百万甚至1000万。对，所以这个对目前来讲，像现在一些年轻人创业，他们背后没有这样子的大金主，他找不到这样子的一些投资人，是该怎么办？他可能就透过众筹、群众募资的平台，在网络上把他的 idea 写在网络上，然后可能拍一个 video 放在上面，然后放上去之后呢，这个平台上面有很多的 member， 很多会员，他可能就看到他就愿意投资他，但他投资他可能是他这个计划，例如他要募100万，他可能投资他1%，甚至是1/500。只要投资几百块，所以一点点小小的钱，他就有机会成为股东。人变多了，人很多，而且重点是，他有些可能是，你投资可以变成股东，有些可能是投资之后我产品做出来，你就可以免费拿到一个，而且搞不好是他之后产品做出来市价的1半或者7折。我知道，太好了。听起来这个概念好像说丢资金进去以外，好像有团购的概念，对不对？对，所以有团购概念。所以团购网是先出现的，然后群众募资平台是后来，就是跟团购网概念有点像，但后来想说，以前是团购是一个已经有的产品，现在他产品做出来，他要卖，那他透过团购的方式可以拿到比较低的一些价格，然后去买这个产品。那现在透过群众募资是，你产品还没做出来，或者是你这个 service， 你这个服务还没有出现，但是我需要这笔钱才有办法把这个产品或这个服务做出来，但是我现在就是没钱，那你
你可不可以用市面上我如果做出来这个服务，我这产品要卖1万块，我现在你只要花5000块，你就可以拿到这个产品，但是你要先投资。所以听起来是团购概念。你刚刚有说对，也是用预购概念，对。这样子听起来说筹措资金变得比较轻松、比较简单、容易又风险非常小，对不对？没错。啊，那另外我的感觉哈，好像你把你的案子丢出来的时候哈，要筹措资金之前啊，也经过市场的测试，对不对？没错。丢上去好不好？人要不要砸钱给你？你知道这个产品到底众人的看法跟观点是如何？所以众筹又有一个非常强烈的概念，它有市场调查概念。当你提案者可以透过众筹的一个平台，可以了解这产品的可行性如何，对不对？所以听起来众筹还挺好的，挺好的，对，挺不错的，对。谢谢。你听了有没有什么感想或心得？这个是第一次听过的，是，就是用那种现在网络很发达，是。哇，这个教授今天来这边跟我们讲解这个真的很棒，是收获很多。不是你很多，我也很多。对啊，教授都不错。2016年啊，对，像目前就很流行这个众筹。你可不可以请那个评委跟我们讲一下，现在有没有一些众筹平台在台湾或者在附近中国或哪些地方吗？有没有比较知名的众筹平台？台湾或者到现在啊，众筹平台越来越多了。像台湾最有名的，就像之前的太阳花学院那时候，他有用众筹的方式去募集资金，然后在纽约时报去刊登广告。对，它叫 Friendly。对，它就是一个全台湾最知名的一个众筹平台。它募集的资金听说已经超过1亿以上。请问一下，现在社会企业有这种方式吗？也有这种方式，就是一些小的一些新创的公司、新创的企业，或者是一些公益团体，他就利用这样子众筹的方式、群众募资的方式。他可能有一个 idea， 例如说，他今天要去，他公益团体可能要帮助某个人或某个团体或某个单位，可是他没钱，但他希望帮他们圆梦，他就利用众筹的方式，或者是有一些新创团队，他今天想做一个很好的，像之前我看过有一个他们想做什么，想做一个比较特殊的滑板，而且这个滑板是可以上下楼梯的那种。太棒了！他没有钱，有点子，做这个滑板他可能需要500万的一个发行费，他没有钱。可是全世界，不要讲全世界，全台湾玩滑板的人有多少人？可能有几万甚至几十万人。是，他就利用众筹这样子概念，你想要拿到这个滑板，那我们现在要做，就是我们现在没有钱，那这个滑板我做出来之后，一个滑板可能要卖5000块，我现在只要2000块，你只要先投资我2000块，我做出来就直接寄一个滑板。太好了！所以对那些年轻正想创业的人，是一个最好的募集平台的一个手段，对不对？因为从以前像传统来讲，创业最大的问题不是在你没有好的 idea， 而是你没有资金。这个是最大的问题。那现在有这样众筹的平台，其实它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解决你没有资金的一个很好的一个 solution， 就是说，我现在可以透过众筹方式，可以透过这样的群众募资的方式，不要跟一个人单一只中拿钱，不要跟那种没有金主、金主拿钱，他投资你好几百万，你可以跟很多人，而且是一般的民众，让他去投资你，去实现你的梦想，去变成你的圆梦的资金。林伟，这样听起来对创业青年没有钱的年轻人是个最好的募资方法，对不对？没错。像以前我们要找个金主，在过去年代比较好找，现在是全球经济冷冻嘛，手上大家都没有钱了，所以说要哪个金主拿钱出来，大家也很辛苦，对不对？所以现在年轻人真的是一个好方法，你要有好的 idea、好的想法，很简单，你可以透过众筹这个概念对市场做测试然后投资人他又可以因为有投资可以拿到比较便宜或低价的产品嘛，所以可以看到在2016年以后，这种众筹的概念会越来越强，而且非常受到欢迎。谢谢。我可不可以问一下林伟一个问题啊？那众筹跟传统的那个 VC 有什么不同？因为传统的 VC， 你可能就是什么，就是一般的投资公司或投资者，你要去请他投你钱，那你要怎么样？你可能要做一个非常完整的 proposal， 要做一个简报，要去跟他谈，去找这些 VC 谈，就一家一家去说，我这个产品多好，我未来公司成立之后我要怎么样，我要怎么样，我3-5年的计划怎么样，然后我的整个 plan 是怎么样，然后我的 key people 还有哪些人，就是要讲的天花乱坠，然后人家最后还会问你一堆问题，然后去 challenge你，然后去
去问你，你这个怎么样？然后未来怎么样？到底市场可不可行啊？你要怎么做 marketing 啊？你要怎么做 promotion？就一堆问题，你知道吗？所以以前你知道谈 VC， 你可能一家一家跑，每天去谈，然后谈了几十家，最后一家都没有发生，或者就是投你的钱，可能他有很多的条件，你会觉得被限制住，甚至是他投你钱，他是你公司的大股东，搞不好他说我要入席你公司3个股东，董事长也要是我的人，哇，那你的决定权不在你手上，对，你虽然是挂总经理，可是你的决定权要经过董事会，那你很多的决策、很多的事情，或你都没办法自己 control， 这是非常非常大的问题。可是你现在透过众筹的方式，首先你不用每天做一个 proposal， 然后拿着一台笔电冲去人家公司跟人家简报，你省了很多时间。然后第二，你也不需要每个就去一直讲重复的内容，然后去讲天花乱坠。你只要在网络上，可能你透过众筹平台，然后放上你要的资讯，然后做一个 video 去介绍，你现在要做什么 product 或什么 service， 然后你要成立怎么样子的公司，你的梦想是什么，然后你完成这个之后可以怎么样，可以帮助大家，帮助谁？对，这个是一个等于是一个计划，而且这个计划是利用影音的方式去呈现，然后只要做一个单页式的一个网页，然后去众筹平台，你可能注册一个账号密码，然后在上面去填写，它上面都有项目，就是填写你要募多少钱，是这个计划名称是什么，然后你要帮助谁，然后你这个预计在什么时候募钱，然后期间是多久，然后你的 video， 然后你的简单的文字介绍，就这样一页。然后时间到了，你就可以开始募钱。然后有兴趣的，他就可以在上面点我要投资你，或者是我要就是让你去得到我的投资、我的赞助这样子，然后对方就可以得到钱。甚至很多一些众筹的一些项目啊，就原本他可能要募100万，结果很多人最后投钱，因为觉得他这个很有趣，他投了2000万，比预期的高出100%。甚至200%、500%都有可能，这是非常大的。对传统的那个 VC 来讲，是一个蛮大的挑战，对不对？传统 VC 你想看看，你今天跟他要1000万，他怎么可能给你1100万？对，他一定会砍你的钱，他说我可能只投你500，或投你300，或者是我觉得这个有很大的风险，因为他一个人要承担很多的风险，他要投你很多钱。可是你现在众筹，你是大家投钱，你只要100个人，一个人投你1万块，你就100万。1000个人投你1万块就1000万，1万个人投你1万就1亿。众筹的概念给我很大的感触，就是传统的东西慢慢不合时宜的话，它就慢慢会被新的东西取代掉。没错，不要在筹措资金的时候就会变成这样子啊，那一切都在变。特别是2016年以后全球经济冷冻的非常惨，大家的钱非常有限了。我可以预期。那众筹平台一定非常蓬勃，而且发展的非常的迅速。